这死狗绝育3年了，居然还能怀孕。下次遇到那个黄毛，尾巴夹紧一点，知道吗？可怜的孩子，从小就没见过他爸。你们在干嘛？啊？晚上睡觉不要闹，给你们唱个狗儿歌。喔喔喔喔喔，喔喔喔喔喔，喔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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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我们家狗，包子的诱惑都没对它一点作用都没有。吓我一跳！你要跟着我一起上工地吗？不在家好好学习。嘿嘿。汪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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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汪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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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汪！不许动，动我就蹦，知道吗？别动。有那么喜欢我吗？你真的那么喜欢我？下雨天你跑到外面来干嘛？回家，回家！下雨了，快回去！下雪了，下雪了！雪地里来了一个狗画家，小狗画梅花。哎，画梅花，画梅花。狗儿要听狗儿歌。你不让我回家吗？不让我回家，你干嘛啊？你干嘛呀？你是不是想闻闻我身上有没有其他婆娘的味道？是不是？这么感动的狗狗，当然要分享给女朋友一起来看了。给大家安排一个福利，找对象就用牵手，不怕提要求，要求越多，推荐的人越准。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家恶犬。什么？你躲这里干嘛呀？啊！到处躲，两天都不见到你了啊！你躲在这里干嘛？小黄，小黄，哎，你被什么东西咬了一口呀？你在这上，你口水都流出来了，哎呀！你老是躲在我旁边干嘛呀？一天到晚的，烦不烦？怎么了？很好笑，去医院了啊！去医院。啊，小黄 ，Hello 呀，小黄。哎，别动！小黄，对面村的那个狗翠花，他不知道从哪里得的消息说，哎，小黄住院了，说你是细狗呢，赶紧好起来。小黄，别怕，别怕，不认得我了。往那个方向直走就是我们家，知道吗？4楼。狗儿要听狗儿歌，被蜘蛛咬了变成蜘蛛侠，不许动！下
雨天你跑到外面来干嘛？下雪啦，下雪了，雪地里来了一个狗画家，小狗画梅花，往那个方向直走就是我们家，知道吗？知道。